新北市永和在晚间惊传了凶杀案，来看就是呢，这位26岁的失业男子长期缴不出房租，又不满房东催缴，转而呢觊觎房东财产，结果11号把房东杀了之后呢，装箱运到房东别的空房间来藏置。家属报警调阅了监视器，发现了男房客诡异的行径，警方立刻登门张援。男子拖着一只大皮箱，穿着大衣，戴毛线帽、口罩，包得密不透风，但皮箱似乎很重，走走停停。男子似乎很怕被看见，左顾右盼，谁也猜不到里头竟然装着一个人，而他就是杀人凶手。新北市永和香龙里5楼出租套房，角落这间房间就是命案现场，只是租处闹出人命，把房客吓得全部搬走。能是你杀的吗？你为什么要杀他？26岁的韩姓男子因为长期失业，缴不起每月5500块的房租，不满房东一直催缴，双方几度爆发口角。男子一气之下，竟徒手勒毙66岁老太太，还把遗体装箱运到别的房间，准备毁尸灭迹。刚开始他是告诉我们，都是他跟他有房租上的纠纷。那后来根据我们跟他了解以后，我发现到他是觊觎他的家财，他很有钱，然后想要利用这个预谋来杀人。只是嫌犯还没来得及灭证，警方就先登门逮人。嫌犯失业又失手杀人，得为自己的冲动行为吃上杀人官司。记者刘旭伟中央台 S 小组新北市报道。